说它的这个元素、化物跟混合物。基本上呢，在纯物质的部分，就这两个纯物质哈，这两个纯物质百分之百纯物质。纯物质有个现象啊，它的熔点，它的那叫什么？熔点、沸点，或者是它的硬度什么，它比较一致，比较一致。但如果是混合物的话呢，它就没有办法一致了，它的温度会不一定。比如像假如你要煮水，正常的纯水呢，那个杨宇龙你要起来，你都趴着，你等一下一节课过来又跑来跟我讲说，我刚刚完全都没有听懂，我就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了，好不好？你必须听，有预习有复习，你最后说我没有听懂，那我的责任，我再教你一下或怎么样。可是你都不听，你下课之后过一段时间跟我讲，我完全听不懂，我不知道怎么讲啊，是不是？好，麻烦听一下，因为在国二的这个阶段哦，刚好几乎每个礼拜都跟上礼拜不见完全关系，所以你每假如你上礼拜睡着了没有听到，你这礼拜打起精神好好听，你还是可以听到学到新的东西。好酷哦！啊，所以不要因为你没有专心听，就你前一分钟，但是今天的课程你只要有五分钟没有听，你第六分钟开始你可能就听不懂，因为是有关系的嘛。所以杨勇表示。每一分每一分关键时刻。那现在讲的是新东西。抱歉，我告诉你，跟前面没有关系。你先打起精神来，现在又是新的东西，好不好？纯物质像水是化物，它是纯物质，所以水如果纯水然后加热的话，100度就会沸腾。可是我在水里面加上一些盐巴，加上一些糖，它是纯物质，它不是纯物质哦，它沸点就不会固定在100度，它可能从100度开始沸腾。可是它会温度会持续增加，它会增加到120度，101度、102度、103度、104度，它可能增加到107度都不一定。好，那混合物的时候，它沸点不会固定在同一个点上。但如果是纯水的时候，你去加热它，它到100度沸腾，它就只停留在那个温度，它就一直在100度沸腾，它温度就不会变化。所以有时候，一般厨房它有火吗？你看到的火大概可能是400度、500度，甚至700度都有可能。刚刚厨房的温度很高了，火啦，火的温度这么高，但是厨房火，对，火的温度，但是你想想看哦，像以前有个噱头啊，日本啊，他们有弄个噱头叫煮锅，那你吃过没有？啊？纸做的锅煮。哦，煮火锅，吃过。煮火锅，哎，你想它纸就可以烧水了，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因为没有水。火的温度假设是500度到700度之间。为什么纸不会烧起来？还要混合物，然后让它变成燃料，在700度上。啊，其实是这样的，其实这个水呢，因为它跟这个纸完全接触嘛，所以这个火给纸的温度马上被水拿走了，所以这个纸的温度上不了，它就一直停留在可能只有70度、80度左右，甚至等到这个里面的水开始沸腾了，这纸不过就是100度而已，纸在100度的时候是不会烧起来的啊、哦。只在100度不会烧，只大概在200-300度左右才烧得起来。是哦。所以那我怎么会拿卫生纸来？假如你卫生纸可以装水的话，是可以的。其实简单，你把卫生纸拿沾湿了之后，用打火机点不起来，就是一样道理。因为你的温度马上被水吸收，水马上就蒸发，蒸发它需要更多的热，所以你的打火机的热马上被水带走了。对，那个卫生纸本身就不会烧起来。那为什么那个纸可以装水？因为这纸做的很密合啊，所以它就可以装水了。会软掉吗？我觉得会啦。它通常最终纸通常不会完全只有纸，它里面可能还有塑料的成分，因为它才可以做完全亲密，就是密合，水不会跑出去。那应该很便宜吧？对。可是这样烧塑胶，不就代表我们要去做化学？所以说这噱头嘛，你觉得这 OK 就 OK， 如果不 OK 就不要这样试。没关系，我摸了。一般的纸杯啊，像我们去喝的纸杯，哎，这位同学。你不要关心那么密切，我看得不舒服。像纸杯子有没有？纸杯子有时候你要装水能够轻易水不会流出去的话，不会要水密啊，水不会流出去，通常里面就会有一层蜡，或者是纸的中间要含一层塑胶，这时候水杯才纸杯才不会漏水嘛，对不对？里面摸一摸如果好了，他们就有可能，所以有时候人家告诉你说纸杯子不要去装热水，就在这个道理嘛。装热水的时候，它可能有些有害的物质会析出。OK， 知道吗？我在问后面那个，知道吗？你在对摄影机讲话吗？我在对你讲话。哎，摄影机好。那其实我们在化学在学啊，后面的很多东西我们在学的是
我今天把这个盐跟这个水，这是两个化合物，对不对？两个植物质，我把它混合在一起，会变成什么？盐水哦。变盐水。啊，所以盐水是什么？是化合物、纯物质、元素还是混合物？盐水是混合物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杯盐水，也就是一杯水里面含有盐分。希望你有办法吧。那修玉很喜欢灌这种水。这个盐水呢，是让它是一种混合物。这个混合过程是叫做物理变化，或者叫物理现象啊。所谓的物理变化跟化学变化之间最大差别在于，物理变化它只是形态上的改变，它并没有本质上的改变。你是拓野哥吗？它是形态上的改变啊，形态上的改变。譬如说，高速吸引。譬如说，把一个铁，给它锯子锯成一块一块一块块的，像那个铁跟铁屑，是不是还是铁？还是铁啊。还是铁吧，这形态上的改变，这叫做物理变化。我把铁跟木头、铁屑跟木屑混在一起，这是物理变化的化学变化。你根本没有物理变化啊！它是物理变化，它只是混在一起，它变成一个混合物而已啊。它没有变成新的东西。它实际上没有变成铁，没有铁还是铁，木屑还是木屑。我把盐巴丢到水里面去，它变成一个盐水，这是物理变化还是化学变化？物理化，它只是盐，本来是一块的盐，变成一小颗一小颗的盐分子。或者是让它溶解一下，变成钠离子跟聚离子。它只是物理变化。好，但它还是盐。你喝起来是咸咸的，跟它原来性质还是一样。它为什么会咸咸的？啊？什么？那海也是咸咸的。海是咸的，因为海里面有盐啊。是哪来的盐？好了，那这个盐水怎么分离？盐水蒸发就会出现盐。那就是用这个变炒。OK， 所以把它拿去用火加热。加热就可以把盐跟水分离。好，我这加热过程把盐跟水分离，我是利用什么现象让它盐跟水分离？蒸发，对不对？蒸发，水蒸发。所以我是把水蒸发，可是因为盐巴本身没办法蒸发，为什么盐巴不能蒸发？因为它不是液体。它不是液体啊。对啊。因为它不是液体。是因为它不是液体吗？没错。盐该不是液体。可以啊。哎，盐什么时候可以变液体？遇到水的时候。遇到很热，一个是很热啦，一个是在水里它是分解掉，被溶解。这现在叫溶解。一个是被溶解的时候，它其实被溶解的时候那液体，它不算液体啊，它是重点那个解，它被解构了，它不算是液体，它是被水分子解构了。好了，我们在蒸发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利用的是这两个物质本身的沸点不一样，就是那叫做。对，沸点不一样，沸点不同，所以水的沸点比较低。我温度加到100度C的时候，水就开始沸腾了，水的沸腾就变蒸发了嘛，它蒸发掉了。可是盐巴的沸点好高，盐巴的沸点可能是700度、800度、1000度。好，盐巴还蛮高。所以如果一次吃一整坨盐会怎么样？会很咸，会很不舌。应该会不舒服。那舌头会干掉吗？应该不至于干掉。如果一直吃呢？啊，一直吃会死掉、啊，冻了会脱水啊。前阵那以后烤过人家就是谁他也吃啊。可是因为那个痛苦不是立即的，你没有感觉上是连结上在一起。你看吃咸的就很痛苦。对啊，那就看人啊，不一定。一直塞水，然后塞给他吃。像那个前阵子有毒牛奶事件，就是有个牛奶塞盐巴奶，不是毒奶手吗？妯娌之间有点不愉快嘛，那个嫂嫂就在那个牛奶里面加很多盐巴。他不是加那个银针吗？银针我不知道，我知道加盐到那个牛奶里面去，就那小孩喝了几天，后来没多久肾衰竭死掉哈，因为他为什么要加盐巴？因为他就生气吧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老鼠药比较。你之前不是有做过实验？我没有做实验这样。哇，修一那么狠，你对谁？同学、啊。很气他们。对。每个都喝一口。我好像喝过。喝毒牛奶。干。我们都喝过、啊。我记得那上学期吧。上学期了。上学期啊。上学期啊。上半学期上。上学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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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什么实验？
我也没喝啊，但是我还记得我没有做过。我们有做过，有人有喝了。农家毒奶粉事件。对对，我们加一些牛奶。赵忠先生，这本课本还留给别人用，不要在上面写字了。真的是个垃圾。我等下在我的书的正面写字，在正面写字啊。哎，这是在书的里面。好 ，OK， 这是透过我们透过本身物质的一种割开，特殊的性质不一样，就是它的沸点不一样来做分离。好了，那假设我在这盐巴里面，在这盐水里面，你想干嘛？盐水里面加了一些沙子。啊，不要啊！所以这个就好像是从海里面捞出来的盐水，里面有沙子，里面有盐。那请问我怎么把这沙子给去掉？我知道，每个都吃吃看就知道了。我怎么把那盐水给过滤？这里面有沙子，盐水怎么把分出来？我说每个都吃吃看，然后吃完以后剩下在嘴巴里就是沙子，就把它去掉。哦，是这样的吗？可是有些沙子量细，根本没办法分辨啊。人是不是一个很好分辨的？所以比较简单，就是我跟你讲，用滤纸嘛，我们用滤纸把它过滤掉。啊，滤纸可以完全过滤掉吗？可以。可能呢？啊，就看滤纸的孔隙大小。滤纸的孔径越小呢，你可以过滤掉的沙子越多。滤纸的孔径很大的时候呢，基本上可能过滤掉石头、小石头，好、啊、沙子可能一些比较细的粉末还是流进去的，就要看滤纸的大小。好、啊，像我们喝咖啡有没有？喝咖啡不是你要做滤泡，把那个咖啡豆给滤起来，你也是一样啊。我把下面放滤纸，对不对？咖啡豆放进去了，好，我用热水冲过去，热水流进去的时候呢？什么东西流出来了？通过咖啡豆的咖啡汁流出来了。物理。咖啡。为什么不是吗啡？我昨天看到一个新闻出水，就是说，一个新闻主播就是说什么，他原本说什么西，原本应该说是西瓜汁，然后却说什么西瓜汁。这个热水经流经过这咖啡豆的时候呢，热水流咖啡豆的时候呢？它把咖啡豆本身会被热水所融化的东西给溶解了，就刚讲溶解，溶解完之后呢，因为溶解的东西是很细的，它可以经过咖啡这个滤纸就流出来了，就流出来的话是咖啡汁，是含咖啡的水，但是这个颗粒不能溶解的部分就跟沙子一样，它就留在滤纸的上面，我们就把它分离了，第一道分离就分离出来。你告诉我，为什么直接把咖啡豆丢到你的杯里面去？因为我不想吃到渣渣。咖啡豆。第一个你可以。咖啡豆。咖啡豆不就是这个？对啊，这不是咖啡豆吗？这是磨碎的咖啡豆了。那你就做咖啡粉嘛。咖啡粉不一样哎，你们有喝过那种即溶咖啡吗？啊？浓缩。不是浓缩，是即溶咖啡。那个就是加香料的东西罢了。不是，即溶咖啡是咖啡粉。好了。我要问问你，这咖啡汁，请问咖啡汁里面还有什么？咖啡汁是纯物质、元素、混合物，还是化合物？混合物。谁跟谁的混合物？水跟咖啡。好、哦，水跟咖啡，对不对？哦。这边咖啡是什么咖啡？是咖啡里面的元素啊，是里面的咖啡里面的化合物，是咖啡豆里面表面上可以被溶解出来的一些化合物啊。它被溶到水里面去了嘛？所以这是咖啡，这才是我们要的东西。水去饮水机装就有了，咖啡才是我们可以提神的东西嘛。我们要喝咖啡嘛。是。咖啡加水变一杯液体咖啡可以喝的。那就直接吃。有些人，我们直接吃咖啡都不是比较快。没有错，在国外有些人他没有时间喝咖啡，他买咖啡胶囊，他直接把咖啡豆萃取出来的咖啡的成分当胶囊。那咖啡豆不能直接吃吗？咖啡豆可以吃啊，但是就是咖啡豆很就不好吃啊。它表面上有一层果肉是甜的，你吃进去之后，它种子这么大一颗，肉只有一点点，那、啊、你要吃那个种子，那、啊、实际上它提神的成分是在那个种子里面，所以你把咖啡豆给咬碎，第一个很难咬碎吧？你就咬半天啊，就跟吃甘蔗，你会吃甘蔗渣吗？会，边拌东边咬。你会吃甘蔗渣？会，了不起了。真是神人啊。对，下次我可以买两只甘蔗来请你试看嘛，示范一下。哎，我也要。你也要的，吃甘蔗渣。吃甘蔗。我刚说吃甘蔗渣。好，我要吃甘蔗渣。真的哈、哦。对。
但是你要先拿甘蔗来，然后 我吃完甘蔗以后，我再自己偷偷吃甘蔗。小心不行。所以咖啡渣并不是很好吃的东西啊，所以不太有吃咖啡渣。所以他是把咖啡萃取出来，好，现在已经变成咖啡汁，对不对？咖啡汁里面还有水跟咖啡，请问你怎么把水跟咖啡再分离？不能知道哎，不能。转转过滤啊，过滤已经过滤过了，一直放着，一直放着，让它沉淀。继续沉淀，它不会沉淀。好呀，继续煮，继续放。OK， 非常好，煮啊，就跟盐水一样啊，就拿去煮啊。我一样放在水，放在上面煮，我把水给蒸发，我留下来那一层。水不会带咖啡走吗？对，因为咖啡渣它是一个比较，也是一样沸点比较高的物质，它不会那么容易就蒸发就飞走了。好，基本上蒸发100°C， 能够气化的东西很少哈。哎 ，Hello， 这边把帽子拿下来，看着我。Look at him， 就不太容易睡着，把帽子拿下。那一样把帽子拿下。秀一不喜欢看到的人。好。当我们一样把这个水给蒸发的时候，剩下这一层是什么？剩下这一层是什么？就是即溶咖啡啊，即溶粉啊。你们喝过即溶咖啡？没有。不好喝。雀巢也不会不好喝，有些即溶咖啡不错。那雀巢即溶咖啡还有什么？西雅图吗？不是，实际上你买的三合一咖啡里面的咖啡粉都是这种即溶咖啡的咖啡粉，啊，但是有些咖啡粉还做的比较好，像什么777的，我不知道你看过没有？我听过。以前说真的，以前那个咖啡豆，就是我们要喝咖啡用那个滤泡式的咖啡，真的不是那么容易的时候。那我在上班，我不方便准备那个什么虹吸的咖啡机去煮咖啡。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买这种即溶咖啡粉啊。来喝，那因为它一瓢搅拌搅拌就咖啡了，很快，它就是再回去嘛。你们有喝过那个什么光泉100%的果汁吗？有这种东西啊？我不信啊，光泉的100%是什么？说什么每日吸纯果汁？那上面也没到100%。它写100%。是吗？它100%的意思是什么？它是让它从美国或从其他这个做。水果果汁很多的，它水果生产很多的，它要从那边运过来，因为运费很贵嘛，运费很贵啊。它把它弄成纯果汁，对不对？它先把果汁，用火先把水果榨成汁之后呢，其他的水果里面最大的成分是什么？最多的成分是什么？不是果肉，就跟人水哈，人70%水，水果也是一样啊，里面可能80%是水哈。水呀。所以呢？可是我要运这么多水来台湾干嘛？那花很多钱啊，所以就先把水给蒸发，不吃了，把这水都不见了，我只保留这一块，就是果汁的成分加上一点点的液体，把它送到台湾来，是成叫浓缩汁啊。送到台湾来之后呢，我再把水装回去，因为我这是果汁，我再把水倒回去，搅拌，请问这个跟这个一不一样？所以这叫还原果汁啊。可是我觉得，它叫还原果汁，当然不一样，当然不一样啊，当然是不一样的。它的营养会被跑走。它有些养分不见了，但是过程会消失，而且它用的水跟我们这边水就不一样啊。对啊。我们用的是自来水，它用那边用的水是什么水？那个煮过的嘞。它那个水是经过植物消化的水啊，是从植物的根吸上来，经过植物本身去处理的水啊。就跟什么？对啊，你们喝过芦荟乳吗？那不是芦荟乳，丝瓜汁、丝瓜液有没有喝过？你说国外啊？没喝过啊。什么国外？他们大部分这种浓缩果汁，大部分从目前来讲，可能从加拿大、美国进口，因为他们那边很大片的果园嘛，比如香吉士啊。那为什么台湾这么没品？香吉士。不是，这在哪边都这样，不是只有台湾没品啊，这是全世界都这样做。那你刚不是说他们是用植物桶水？请问哪个水果里面的水分不是植物过滤过的水分？我是说他们家。啊，我问你嘛，这颗苹果，这苹果里面有水分？有。这里面水分是哪边来的？是我们打针进去的。是它吸收的啦。对啊，也是经过植物的根部吸收水分过滤进来的啊。好。不是吗？可我说那个果汁啊，那个果汁它不是加水吗？你买果汁，它不是有加水。在美国倒没有加水啊，它是把苹果把
把那个柳橙拿去嘟嘟嘟嘟嘟打成芝麻。所以说在他们国家喝比较好，比较健康。没有啦，基本上现在因为运费的关系，你要运送，你要运送的话，它过程就会加上这个过程，就我比如说从我对产地送到你家只有2公里，我干嘛花那么辛苦去把水蒸发再到你家去加自来水？我直接把果汁弄好送给人喝就好了。可是我把果汁做好要送了几千公里送到台湾来，这过程运费很贵嘛，因为他要坐飞机或者要坐船都很贵，所以我在我们家就先把水给赶走了。我就可以用很便宜的运费送到你家来，啊，反正都是水嘛。厂商想让安静加水就好了。就到台湾来加什么水？口水。最简单的自来水啊，最便宜。我上次讲过了。口水一立方公。口水呢？口水才不便宜。你现在开始吐一立方公的水出来给我看。不要。你吐把你屎尿都吐出来，吐一口水把你淹死。对啊，你要吐一立方公的水都吐不出来。算一立方公的水才3块钱啊，便宜吧？对不对？所以去山上打。所以我们简单就用自来水去调拌，就变还原果汁哈，变还原果汁出来了。好，这是一种，实际上这种运用我们的分离跟组合的运用啊。好，那我们来解释一下什么叫溶解。我刚刚讲到盐的溶解嘛，盐的融到水里面去，它到底是怎么溶解的？赵总，解释一下盐怎么溶解的？盐就是把那个它泡水里面之后，就水会把盐里面的分子打散，然后让病菌分布在水里面。它为什么会把它打散？就盐巴进到水中，为什么要把它打散？为什么会被打散？因为它有溶水。因为呢，里面的水分子一直撞来撞去，然后它就被打散。OK， 基本上你要这样讲也没有什么太大错误，也是可以的，像糖就是这个样子。但是如果是盐水的话，盐水溶解度很高，这还有个原因哈，因为盐本身是钠跟氯的组合。钠跟氯的组合，我们到后面会学到，钠跟氯的组合，氯会比较需要电子，它会抢那些电子，所以氯会带负电，它带电负电，钠会带正电。那水呢？水是氧跟氢的组合，对不对？氢会带正电，氧会带负电，所以在撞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一个现象：水分子撞过去，如果水的氧去撞到氯呢，基本上会弹开，弹开的，它没有事情发生。可是水的氧如果去撞到钠的时候呢，会怎么样？会有点黏住，然后弹开的时候呢，就顺便把钠给抓走了，这钠就被带出去了，钠就被带出去了，所以。盐巴的溶解呢，基本上是 NaCl 进到水里面变什么 ？Na 正，然后 Cl。这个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氯化钠被水分子强迫拆开成氯离子跟钠离子被拆开了。那氯离子跟钠离子很小。加上啊 ？Na 正表示钠离子的带正电，这是氯离子的带负电。那当然这样子啊。为什么要写 U？ 哪里 U？ 就 U 啊。哪里 ？NA 加 U。这个是 Cl。啊？这是什么 ？Cl。不要写那么啰嗦。为什么你一定要画一个圈呢、啊？你看写成这样吗？啊，不要写怎么样？写一条直线就。我现在经历那个父子骑驴的故事哈，哎，他干嘛写 C E？ 对，每个人都会批评。你干嘛写把它低？你干嘛写把？先把耳朵张开。但我刚刚是 C L， 说他就是 C L， 你脑袋要去想，他就是 C L， 好不好？不要跟我讲为什么要写什么，他就是我写法。你刚刚写零写到一。我高兴这样写，他就这样写。我告诉他叫 C L， 你就要记得他叫 C L， 好不好？因为我没办法应付每个人的需求。Yeah, 你在写 A 吗？没有。你没有想到我想把这话你终止了吗？没事。好，谢谢。好。所以我们在讲溶解的时候，是让在这边水分子撞来撞去的时候，赵东把笔放下。过来过去的时候，赵东就把笔放下。你都听得懂？如果我现在解释，你解释完跟我解释完，请问有哪里不一样？你解释比较好。我解释什么？讲一遍。其实我没有在听。对，我知道你没在听啊，那为什么不听呢？你不说你都会了。
以上来说你都会了，我可以接受，有些东西你都会了。我现在知道你这段可能没有听过，所以我要你听。啊，你又在做你自己的事情。哎，等一下，等来，等在哪？被泡面踩到。泡面踩到你。好了 ，OK， 那个猴子。所以溶解的现象呢，基本上是水分子跟你的被溶解物撞来撞去的结果。但是呢，在盐水的部分，它是有解离的现象，它把盐从氯化钠解离成氯离子加，钠离子加氯离子。啊，那你现在说，哦，我不知道什么是离子，没有关系。但是你先脑袋有个概念，它被撞开成一个小的分子，小的离子，离子或分子，叫做离子。离子的意思是说。带电的原子或带电的分子，就是都可以叫离子啊，带电的有带电的东西哈。OK， 好了，周总，看，不要再低下头了，看一下这边。那还有一个情形是，譬如说像糖，假设我现在放的是糖，那它的溶解就比较像是刚刚赵总所说的，再说一遍。有溶解性，然后快快把打散分布在水里。打散分布到水面去，好。那假设我现在放的是石头，会不会溶解？不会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放很久就会。放很久就会。哎，不会吧？只是外面包覆成一层绿绿的。假设绿绿的东西不会产，因为绿绿是已经是微生物的影响哈。因为它是被弹来弹去的。OK， 为什么它不会溶解？为什么石头不会溶解？因为它很硬。它很硬的关系吗？你知道盐会溶解吧？它被烧一烧就会溶解。我等一下，石头会融化不会溶解？哦，融化。融化像岩浆就是石头融化嘛，它变成液体了，对不对？溶解是什么情形？溶解是分散到水里面叫溶解嘛。石头会溶解在水里面吗？不会。不会嘛，基本上不会的哈。因为它跟水的物质不配合。那，不配合吗？那糖跟水就配合，为什么糖跟水配合？配合啊，因为它叫糖。那头发会不会溶解？不会。为什么头发不会溶解？因为它不叫糖。然后你要再倒回去，糖会不会溶解在酒精里面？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在酒精里面。因为它在酒精比较水。因为它会溶解在水里面。啊，实际上每个物质都有它的特别特性啊，会溶解在什么地方我不知道，因为看它自己本身会不会跟它有一些。像这个水跟钠或氯，它本身就有一点点连接性，所以它可以把它带走。但是石头为什么会被带走？因为石头的结构很强，它结合的非常好。它结合的强度强到说，你水要把它撞开，是基本上不可能撞开的，所以它就不会溶解。好，你说。那有没有办法透过什么方式让它比较没有那么紧密的连在一起？透过什么方式让它比较没那么紧密的在一起？这个部分好像就我的感觉是，应该只有加热让它变成气化，它才可以变小小颗粒的分子，啊，它才可以变小颗粒分子。否则，你今天在这个用水或者是用其他方式让它分解成一个小颗粒，它都容易。哎呦，没有那么严重啊！你光是这样子浪费你的时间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所以现在我们讲一个浓度的概念哈，讲个浓度的概念。为什么？我们现在呢，拿一杯水。我这边要先做简单名词解释。我用一点点糖，我把它丢进去水里面去搅拌搅拌搅拌，变一杯糖水。好了，所以我有糖水。那这种现象呢，我们一般来讲，在说它的名词的时候，叫做糖水呢，我们叫做溶液。很容易 ，easy。不是啊，它是一个溶液，就是有溶解一些东西的液体。啊，里面有溶解一些东西的液体。水呢叫什么 ？Water。Water， 我知道，它叫溶剂。啊，它叫溶剂。溶剂就是用来，溶剂的意思是用来把别人给溶解的，用来把别人给分散的溶剂。水是糖叫什么？糖叫什么？溶脂。溶脂。啊，溶脂。
他的意思是说它是被溶解的物质，它被溶解的物质就叫溶脂，所以你会不会说水是溶脂？水可以说是溶脂，对，可以啊，啊，水可以说是被溶解，被蒸发啊，不能啊，这边没有蒸发，我只把糖跟水变成糖水啊，没有蒸发的事情，所以水在这边是溶剂，糖是溶脂，糖水是溶液。好了，假设我们刚刚有个实验，不是还有加上一些沙子，对不对？沙子放进去搅拌搅拌搅拌，这是一个含沙子的糖水。请问溶脂有谁？溶脂有谁？有水、沙子、跟糖都是溶脂，对不对？所以加上一些沙子。你可以丢吗？我会把它接住丢完，就跟那个人接催泪弹一样。对对对，很厉害的。好。那我们在分析说，假如想知道说，因为我们在做一个有些配方的时候，必须知道说溶脂的比例是多少，溶剂的比例是多少，比较容易去调配一个配方，比较不会改变嘛。比如想做面包，好想做面包，我的面粉的比例啦，糖的比例啦，酵母粉的比例啦，奶油的比例啦，或者是鸡蛋比例必须固定嘛，所以要去做分析。所以通常会拿这个当成分母。这头白尖。好，这根是我的分母，这边是我的溶，是我的分子。你不要随便把人家融化好不好？这样没意思。啊，分母的意思是被就分散到哪里去嘛。所以假设我现在一杯水，为什么要把除的？我告诉你说，我这边糖水，我知道是100克好了，里面含了20克的糖，这是糖水哦，这不是水的糖水。好，所以我们知道溶液是100克，溶脂是20克，那这糖的比例是多少？糖的比例是多少？20%，这个没问题吧？好，这把20除上100，我们可以得到0.2，对不对？那再乘100%跟20%，然后还有20%。好，我就得到20%，20%叫浓度，所以就说这是一杯。20% 的糖水，这是一杯含糖20% 的糖水。好，那我就知道浓度了。那请问这里面含多少水？这里面有多少水？80%。哦，这边水有80%。还有1%的细菌。基本上，如果这么多细菌，大概这也不能喝1%，1% 不合理。为什么？因为80+20=100嘛。你那1%去哪里？从哪边出现？我们其实有101%。好，总数加起来就会等100才合理哦。你任何一个配方加起来，你可以100。我坚持101。你的坚持我不接受。怎么这样？好，我坚持要把时间再接回去。那你就70%。那有些东西很特别哦，像糖跟盐巴融到水里面很简单，是我们都可以看得到是。糖或是盐融到水里面去。那假设呢？有看过酒精融到水里面去吗？有没有看过？什么？没有看过。什么什么？你去买的酒就是里面含酒精的水啊。酒精的水。酒精融到水里面去。都是透明的啊。酒精融到水里面去。那请问谁是溶脂，谁是溶剂？工业用的酒精。工业用实际上也是透明的。它那个红色是我们加进去的染料，是为了要让你辨识说它是工业酒精。像工业用的酒精也是透明的，它跟乙醇没有什么两样，甚至味道也不会很大差异。你说啤酒吗？我说他在问工业酒精啊。那酒精好喝吗？酒精见仁见智喽，见仁见智喽，哈。那我下次喝喝看，不会标注值多。按照法律规定，我如果看到，我就要阻止。那你可以在装没看到，我不能装都没看到。那我把眼皮，我把眼睛拿下来。眼皮，酒精加水，谁是溶脂？水啊，水是溶脂。那就是酒精。水是溶脂，是这样的吗？酒精是溶脂。对，酒精是溶脂，是这样子吗？对啦，是这样子吗？所以没错啦，水是溶脂吧？什么？是水是溶脂。刚刚再回到这边，糖是溶脂还是溶剂？糖是溶脂，溶脂表示被溶解的物质叫溶脂，对不对？在这个地方。
道谁被溶解。酒精啦。在这个地方，基本上我们可以讲说，没有什么谁是溶子，谁是溶剂都一样。比谁的数量多就赢了。啊，基本上可以这样讲。假设这个量比较大呢，我们就说是溶剂。假设这个量比较大，我们就说是溶剂。啊，通常是这样子，通常是这样子。跟人类一样，现在全力大气对。但是呢 ，but 因为有水，习惯上只要有水了，我们都说水是溶剂。啊，假设这不是水，是另外一个物质，它也会互溶。这种可以说谁比较多，谁就溶剂。它会。可是今天是水，通常会拿水当成溶剂。就算是酒精，你看嘛，酒精它会说这是98%的溶剂，98%的酒精。你看98%的酒精，我告诉你这句话，你可以告诉我谁是溶质。入溶。就是他，你是耳朵的毛吗？你是耳朵里面的毛吗？入耳朵里面，啊，入耳朵里面的毛。好，我告诉你这句话，这是一瓶98%的酒精，请问谁是溶脂？水。谁是溶脂？当酒精是溶脂，因为酒精被限制它是98%，谁是溶剂？水。那溶液是什么？氯溶。溶液是酒精溶液哈，就是含酒精的溶液就是溶液，整瓶这一整瓶就叫溶液，哦，含酒精的溶液，这整瓶叫溶液，所以酒精是溶液。不会有含酒精的溶液。水是溶液，可是请问这里面水几 percent？ 2%，水是2%哈，非常少。2%，哎，我刚刚没有看过是随便讲的。他不管了，你说对了会写下来吗？我刚刚他说写的2%。好。好。我这边有几个比较有趣，我认为有趣的，我不知道你们觉不有趣啊？有趣，好有趣哦！我们在这个桌上，就是这边画一些油漆，我想把它擦掉，应该怎么擦掉？用酒精可以擦掉吗？可以。啊，请问你刚刚用香蕉水。假设用香蕉水可以把它擦掉，你的理由是什么？或者你的原理是什么？可以解释一下香蕉水怎么让它擦掉的？怎么把它擦掉的？因为我很爱吃香蕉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你说说看。香蕉水实际上是有比较强抓附力的什么触手什么鬼的，然后把它放到脏污的地方，这样轻轻的一抹，它就抓着那个脏污不带走了。哇，好猛哦！怎么就跳嘞？啊，其实有是一种有机溶剂啊。一定是因为香蕉只是溶剂，就把它溶掉。其实有是从石油里面提炼出来，就是一般的汽油的其中的因子，它在石油在分离的时候呢，它分出有一段叫做去汽油。好，那比较纯的部分可以当高级汽油啦，或者是高级柴油之类的。那中间有一段，我们拿来当成，你知道吗？石油，我们如果把石油拿去提炼，就是拿它加热，加热的话就会分说，哦，我现在温度是几度的时候，它跑出来的东西，我把它收集起来。温度越高的时候，把它收集起来；温度再高的时候，再把它收集起来。啊，简单来讲，比较低的温度我们收集起来，我们叫做目前来讲叫汽油。接下来阶段可能叫做柴油，再接下来阶段呢，可能叫煤油。没有。我讲到这边，你们有没有感觉？汽油、柴油、煤油，你们可能都没看过哦。没有真正看过。柴油不是那个车的大车，都是。汽油、柴油、煤油 ，Hello 同学 ，Hello 同学，汽油、柴油、煤油，感觉上很不一样。感觉上很不一样。颜色。颜色怎么样？煤油是黑色的吧？煤油比较深色啦，不是黑色，比较深色。汽油基本上是蛮透明的，很清澈。那原油是什么颜色？原油？黑，臭臭的，黑色吧？原油基本上就很黑很黑哈。很多杂。啊，所以但是它蒸发的时候，第一次蒸，刚开始收集的时候，它还是很可以收到很清澈的油。啊，既然收集到柴油，要开始比较粘稠了，比较颜色比较深。
接下来说一个煤油，颜色更深。上次过程要分离哈，我把原油分离出来，我再做一个分离的现象，对不对？所以是口香糖。好，再往下分离，可以分离到什么？最后可以分离到什么？最后一个东西我们叫沥青。稀有。什么是沥青？稀烈的在马路上的东西。沥青是柏油哈。稀烈人气。啊，柏油是点啊加啊，点啊加凉油汤，叫阿爸白米汤。姜麻嘎，姜麻嘎就是那个很黏、很黏、很黏、很黏的油，很烫的、欸。晒太阳会很烫，没有晒太阳会很烫。没有啊，一开始在铺的时候就很烫了。那是因为烧的关系啊，它把它加热啊，因为它溶解嘛。可是当它跟石头混拌在一起，在正常的气温之下，它就不会溶解了，它就是硬邦邦的，它会跟那些石头粘在一起。它要买猪脚粘在地脚上。不是。他意思说，你当大太阳的时候，假设有人泼柏油，就已经踩到了粘到你的脚，基本上非常难洗啊，它粘得非常紧，很难洗，洗不掉。所以说要把脚弄掉换猪脚。那就说这是一件倒霉事情。这是你一辈子的印记。那我们古时候呢，就是以前传统上就说，你遇到一个倒霉事情呢，猪脚面线，就会吃个猪脚面线来解解运啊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啊，猪脚。如果煮得够久的时候，猪脚吃起来会黏黏的，有没有？要么加点牛肉汤啊，吃猪脚又黏黏，所以老人家就把这些东西黏的，把它联想在一起，啊、哦，这是一个过程，联想在一起。干嘛点？干嘛点怎么样？干嘛点？西瓜汤。好 ，OK， 来吧。开啦。好，哎，为什么讲？它中间有一段就是去脂油啊，中间有一段就是去脂油，去脂油实际上是。它就是也是石油的副产物，还没有讲怎么擦掉那个。对，这种油它的溶解性很强，它基本上很多像油漆啦、啊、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它都可以溶解，所以我在擦拭的过程当中，就像是有个油漆，我要擦擦它。然后它就把它溶解了。我就是把它溶解，让它可以分散到我的液体里面去。比如这是一个表面，我现在有个东西粘在上面。我现在有个颜色粘在上面，粘很久。我先拿我的溶剂把它涂上去，涂上去过程当中呢，它可以溶解，溶解什么意思？表示它被我分散到我的液体里面来，它被分散到液体里面去的时候，它慢慢就溶解出来了，它跟我的液体的分子碰撞，溶解就溶解出来了。接下来拿个布把它擦掉，它就会比较淡，就消失了。啊，这叫擦拭的过程。好、哦，他就用这种方式做擦拭。那像我这黑板怎么擦拭？我写完了，我再一擦一样擦拭。为什么我擦掉？超不干净。不会溶解吗？它是粉。它是粉，然后嘞？然后画在上面，用布条就给擦掉了。我的声音好恶心，可不可以不要再擦了？OK， 它是粉，附着在表面上，因为表面上是粗糙的。可是用那个布呢，把那个粗糙的那些粉颗粒感刮掉，类似这样的概念，它把它刮掉了、哦。好，那什么叫做扩散呢？什么叫扩散？玉涵，猜一个嘛，猜一下什么叫扩散？举个例子。细胞分散。细胞分散跟扩散一样吗？什么叫细胞分散？细胞分裂。细胞分裂。一笔动作。一笔动作，看到了。这是什么意思？扩散有这样子动作，但是你可以举个例子，你在什么时候看到这个现象？我知道，我打水漂的时候涟漪。好，涟漪扩散可以这样讲，涟漪扩散好帅啊！好，涟漪扩，因为扩散的感觉是你可以看它从一个本来是一个聚集的地方，慢慢的分散到全部的地方。好，这整个过程我们叫扩散。除了这个现象之外，你什么时候还可以看到扩散？怎么了？啊，走了！哎、欸，我叫他网抓他嘞，干！他刚撞我，和头风。你太大只了吧？是他比较大只，你比较大只。他啦，和头风哎、欸。好吧 ，OK。好，赵总解释一下扩散。扩散，就跟他靠靠的时候一样。举个例子，小孩从这一根毛长出很多毛的时候，在下面。应该溶解之后就变成粉丝。好，那我不要举个例子，还举别的例子。来，举个例子。你把糖丢到水里面泡水之后。OK， 把糖丢到水里面，它慢慢变糖水，它是一个扩散。
或者是今天浩平在放个屁，有照闻到了，这是扩散。哇，好远啊！对不对？我们看到一个贵妇人从那走过去，就说哇，好香啊！香你妈啦！你看，香你妈！这就太扩散了。因为对着我说你妈，就是对着我讲的，就是对着我讲。不是你啦！好了，上课不要乱讲这些。我们闻到这个香气也是一种扩散嘛，香味扩散到你的鼻子里面来。比如像有人今天中午可能打开厨余桶，结果就有人开始抱怨，好臭，好臭。那是一种扩散，因为它的好香味。为什么扩散呢？我们都知道。我们刚才讲，过了，气体的分子会自由移动，水分子会自由移动。所以当这些分子自由移动的时候呢，它会把这个有气、有味道的分子，或有颜色的分子，或者是它是有糖分的分子，它会把碰撞到更远的地方去。这过程就是扩散。好，它经过碰撞的关系，它碰撞到其他地方。那问一个问题，固体会不会有扩散现象？固体哦，我觉得不会吧。固体为什么会有扩散？因为它比较紧密的连接，那它。OK， 非常好，因为它这整个分子是连接在一起的，它基本上没有办法把另外分子借由它本身去传递，它的分子没有办法透过它去传递，就是挤进去然后传过去，它基本上是不容易的哈，所以基本上固体是没有办法做扩散现象，所以只有液体跟气体有在做扩散，你可以看到扩散情形发生，嗯，哇，啊，好，那我们讲溶解。我们没有时间讲溶解了，对不起，不很好，先走了，我去凝结。交易表示真空纯烤，纯烤。